遇到这样的顾客不得少活10年啊！看给小伙气的都要起飞了。动不了，真的动不了啊！动不了，要你挂档啊，你挂档啊！我紧张啊，这车老是坏，给你修也修不好。你3档起步还不放手刹，这车能不坏吗？感觉心态要放松啊！你什么青菜要放松啊？放你个骨质疏松啊！放得我放不完！哎，他就是对面修理库派来的。你打方向盘行不行？别打方向盘。往我头上打，往哪里打？姐，我是修车的，不是教车的。你当教练就是因为遇见这种人，哎，没想到我改行修车，还是让我碰到这种我的破图。我就记得给你教你买个保险。帮我教练什么事？我帮他出门，等一下被打了都不知道是哪一个学员惹的祸。修车师傅去说相声吧，在这埋没人才了。乱动什么？加玻璃水啊！你玻璃水加发动机里面干嘛？你当真炒菜吗？教练没有教过我这个。你教练也不教你开车吧？你过来修车在红绿灯等8个小时，是红绿灯没有你喜欢的颜色吗？我老公车怎么这办人才啊？完蛋了，怎么办？那有什么好建议了？我建议你换个老公。没想到修车师傅的口才这么绝。才啥车？哎呦，你小龙虾吗？又聋又眼瞎。来好好说话。我能好好说话吗？我让你送礼盒，你开雨刮做什么？你的世界下雨了吗？你是哪个教练教出来的 K 零飞啊？我怎么带回去过年嘛？你把车子调个飞行模式啊！你再回去啊！有悲欢，没有离合。下次说话找不到离合在哪？这电车哪来的离合，大姐？你只有悲欢，没有离合，我真服了你这 K 零飞了！你打着盆着的技术，给我拿来这里搬哪来了？那怎么办嘛？我给你看了怎么办？下车，安全带，大姐！这人你是才我不准你来度假了吗？修车师傅深藏多年的实际英语都飙出来了。拉手刹！你说啥？我也说啥？你别说 ABCD，我听不懂。有本事你跟我说阿波叉他。你看，只有你停好车了，你要拉他，吓得我的他的砰砰砰砰的。这里女司机开车都得看八字硬不硬。我走啊！对，我求你了，你赶紧走吧，放过我吧。有低价这条命，哎，回来用。一个急疯了，一个气疯了。打棒球，大姐，你打一拳干嘛？你在打麻将吗？别说我，别紧张啊！那你要放松啊！方向盘是你对象吗？你抓那么紧，要不考虑坐高铁回老家得了。你开车上高速，我怕你上路了。高速有什么好怕的？我高速都开60码的。高速开60码。那还修不修了嘛？不修了，你找别人修。我才30岁，我还有一家老小嘞。一串彩虹屁，双方都满意。我这回就不要砍价的。别人肯定可以砍，但是你不行。凭什么？看你从头到脚每个毛孔都散发出都市女性的魅力，我一看就知道你是那种独立自强、对生活有追求的人。果然我年轻10岁，我高低把你拿下。这样不好吧？闭嘴！不要打破你在我心目中的女生形象。那就不砍了吗？行了，车子给你修好了，等一下再做个大保养。一说桃木剑，车胎都吓跑了。车是人家亲自卖给我的，那有什么问题？美女一场准新车。他都跑了30万公里了，比你年龄都还大，你跟我说准新车？我买车的时候，他还送我送玻璃水，还有几款桃木剑。什么桃木剑？修了不修了？这人才真修不了。啊！你这不是欺负老实人吗？挂上 P 档，你要是能走，我们都能上走进科学了。踩油门都动不了啊！你光个皮档怎么动？你要是能踩动了，我俩能上走进科学了。那我怎么回老家过年？我建议你走路回老家过年，你1年能看完一下油吗？对不起谁呀？你看了6年了，汗毛都还在，我都不知道你科3怎么过的。你家里电话多少？我家里电话干什么？我干他，我干嘛？这都能让你毕业？